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堆金机遇，一个希望你越来越有钱的财商成长频道。当你把成功定位在遥远的未来的时候，它就像月亮散发着朦胧而柔和的光，看起来很美。但是当它骤然来到你眼前，你不得不面对它的真实面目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成功是多么残酷和陌生，而平庸是多么舒适和熟悉。但是恐惧并不足以迫使你放弃你的梦想，让我们一起来面对我们的恐惧吧，看看成功让人害怕的十个原因。第一，它会让你感到缺失。当你大学里的朋友们有人拿奖拿到手软，有人在探寻宇宙的答案，有人秀恩爱秀家庭时，你会觉得自己的生活在很多方面都存在着缺失。当跟你同期的同事升职的时候，你可能会突然意识到你没有充分利用这次工作机会。事实就是，当我们自己在原地踏步的时候，看到身边成功的案例，看到别人在大步前进的时候，就可以给我们提个醒，告诉我们自己正在停滞不前，或者错失了重要的机会了。第二，它引发了嫉妒。对于遥远的星辰，我们都能保持良好的心态，像是我们看着杰夫·贝索斯或伊隆·马斯克，内心毫无波澜。但是当你的高中朋友赚了几百万，坐拥七辆强劲的豪华跑车时，你就会觉得很受伤。成功离你如此之近，就会直观地显现出你所拥有的豪华跑车的数量，只要你比别人少，你就会有一种匮乏感。第三，成功会改变一个人。你是否有过这样的经历，当和你一起工作的某个人升职了，那就会感觉他们变了。成功当然会改变一个人，但并不全是往消极错误的方向变化。我们不应该因为有人升职了，就指责他改变初衷，忘本投敌，成为管理层就飘了。正是因为他们更符合管理层的要求，所以才获得了晋升。他们成为了管理层，当然就不能再跟你一起偷偷上班摸鱼，或者替你打掩护了。屁股决定脑袋，他处于什么样的职位，决定了他看待问题和处理问题的角度和方式。正所谓在其位谋其政，所以并不是升职了就被权力腐蚀了，只是他看待问题的角度和高度不同了。第四，成功似乎只是少数人的特权。当你还没有踏入成功的门槛的时候，它就会看起来很神秘，成功似乎永远是属于少数拥有未知优势的人群。甚至有人会把成功说得很玄学，仿佛那些成功的人都是那些开了金手指、顶着主角光环的人生赢家。他们开局一无所有，但是走在路上平白就能紫气东来，天降贵人，一路打怪升级，奇遇不断，机缘巧合习得绝世武功，从此独步天下，达到成功的顶峰。但事实并非如此，成功只是他们旅程的终点。任何一个成功的人都有过无数次失败的尝试，都在成功前犯过很多错误，产生过无数次的自我怀疑，甚至不止一次的产生过放弃的念头。那些辗转难眠的夜晚，那些失败后的泪水，和那些通宵达旦的努力，都隐藏在成功之后。而那些金光闪闪的成功人士，也曾是跟你一样拼命努力的凡人而已。第五，成功的似乎都是精英。成功人士总是坐在远离我们的 VIP 区，似乎遥不可及，看上去高高在上，非常难以接近，好像都隶属于某个精英俱乐部，看着就让人望而却步。但是其实成功人士也是普通人，事实上他们可能比我们更为谦逊。他们之所以没有常常出现在公众当中，是因为他们的日程排得非常满，一有空闲就要赶紧思考和处理一些非常重要的问题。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成功人士的心路历程，从中寻找共鸣，可以点击影片资讯栏里的链接，加入我们堆金机遇读书会。我们每周将会解说两本书，这样你将达到一年深刻理解100本书的读书量，内容涵盖财富思维、自我提升、心灵成长等各个领域。一次加入终身免费，随时随地听书，你可以从书中了解他们，让他们成为你的良师益友，得到心灵上的沟通交流。第六，成功向我们展示了另一种可能性。成功中最难面对的部分之一是，它向我们展示了另一条轨迹。如果我们勇敢尝试，开始旅程或敢于冒险，我们的生活可能会变成什么样子？这样的比较，只有在激励我们采取行动的时候才是有效的。人比人得死，货比货得扔。让你看到自己和别人相比，取得的进展有多么的微小，并没有什么实际作用。
两个人不能踏入完全同一条河流，任何两个人无论处境多么相似，都不可能经历同样的生活，所以盲目的比较没有什么意义。你无法完全复刻别人的成功，也不意味着你无法取得成功。你自己的想法同样非常宝贵，要对自己有信心，你也可能正手握成功密码。第七，成功人士会依据自己的喜好做选择。有人认为成功人士都处于一个精英俱乐部，还有人觉得成功人士把所有的事情都当作满足自己喜好的游戏。他们高高在上地凭借自己的好恶进行挑选，这太不公平了。你会担心自己无法博得他们的喜爱，这很正常。但是我们现实点，首先那些真正成功的人可不是靠遵循个人没来由的喜好做选择才达到这样的地位的。他们提拔谁依据的是这些人的能力。你想想，他们是不会因为有人跟他们喜欢同一支球队而提拔谁的。给这种人更多的权限或者提拔他们，不符合成功人士自身的利益啊。他们选拔人才肯定是因为这些人能为他们赚到更多的钱。所以别让你的恐惧和感性支配了自己，别意气用事，好好观察一下谁是最受器重的人，想想他有什么特殊和本事，然后反观自己也朝着那个方向不断努力，总有一天你也会成为炙手可热的大红人。第八，成功会威胁到你的自我。我们会对自己有个大概的认识，不论认为自己是不是很了不起，大多数人都会觉得我们理应获得成功，这都要归功于我们自我的作用。当我们看到别人成功的时候，自我就会受到打击了，我们就会在自己的内心有一个对话，想着我们为什么就没能成功呢？如果我们不坚守住自己的话，这些情绪就会开始侵蚀我们的自信。这也就是为什么你应该关注你对别人的成功的感觉，并及时掌控住自己的想法，否则你最终就会被比较带来的消极情绪毒害。第九，金钱或名望会改变你。虽然在工作中摸摸鱼、偷偷懒很开心，但有时我们也不得不做出一些改变来端正自己的工作态度，或者为了得到晋升而更加努力一些。有些改变是很可怕的，因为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可能会失去一些人、一些东西，你可能会失去想休假就休假的自由。如果你得到了巨大的提升，那你可能会因为成功而远近闻名，从而失去了平凡的生活。这些变化可能意味着你会发现自己在工作和个人生活中都会要受到更多的关注和监督，这是成功的缺点之一。但是我们认为和这些相比，没有发挥自己的潜力的后果会更可怕。所以欲戴皇冠必承其重，我们已经准备好接受这种痛并快乐的生活了。第十，会面对很多竞争对手。木秀于林，风必摧之。老话说，不招人急才是庸才。你成功之后就会招致很多嫉妒和憎恨你的人，部分原因是你忽然就成为了他们的竞争对手，同行之间才是赤裸裸的仇恨。你走捷径的时候或者蛰伏不动的时候，人们对你没有意见，但是一旦你锐意进取了、崭露头角了，那些人就受不了了，就会纷纷把你当成靶子开始攻击你了。这怎么办呢？简单，别畏畏缩缩停滞不前，加速前进吧。因为对于那些极度红了眼的狙击者来说，打中移动的目标实在是太困难了。那么你认为人们为什么会对成功充满恐惧呢？期待你在评论区和我们共同探讨。现在既然你陪我们到了最后，我们要给你一个小奖励，那就是最大的恐惧是对失败的恐惧。这不是什么空穴来风，失败的感觉糟透了，没人想要失败，也没有一种新事物能逃脱小小的挫败的命运。但是由于害怕失败而不去努力是最大的失败，而成功意味着失败并没有打败你，你从中撑过来了，并变得更为强大了。所以放弃那些不经历一点点失败就取得成功的妄想吧，把失败看成成功之旅的一部分就好。好了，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你的点赞和订阅，祝你有心情愉悦的一天。这里是堆金积玉，我们下期再见吧。